一个科技博主，快节奏的生活，出差辗转各地，一天赶3场活动是常有的事儿。很多人会好奇我是怎么拍出这么高质量的视频呢？那经常会遇到嘈杂的环境画面好说，但如果声音没跟上的话，整个视频就会大打折扣。所以我一直在找寻既轻量化又高质量的收音设备，直到我遇到了一款高性价比的猛犸 Lock Mix 纽扣麦克风。没错，我的视频都是由猛犸 Lock Mix 录制完成的。这个像纽扣一样的小玩意非常厉害，在使用的时候只需要像这样把它别在衣襟或者衣领上。它的出现意味着麦克风可以不再是一个大大的白色的方块耷拉在领口，而是一个小小圆圆的纽扣，轻轻一贴即可收录声音。而且只有9克斤的重量，所以根本不会出现像之前衣领太沉而坠的情况。纽扣一样的外观设计夹在衣领或者其他地方也不会觉得突兀。我一天换3套衣服也不用为麦克风藏哪儿发愁。附带的这个小挂绳还可以直接把麦克风挂在脖子上，作为一个装饰品还是非常百搭的。那毕竟是收音设备我和大家一样还是注重它的实际收音效果的。那接下来我们就在多个场景实际感受一下它的收音效果到底如何。像我平时会在咖啡店拍一些素材，最害怕遇到这种有背景音乐还有各种嘈杂人声的时候，所以我必须要在平时说话声音的基础上去提高几个度，去中和这个背景的噪音，有时候就真的很社死。再加上这个麦克风以后我就发现它的降噪能力非常的厉害，它可以把我的人声很清晰的收录进去，而且在回看素材的时候每一个字都听得非常清晰。像这里打开这个一键双档降噪，大街上说话声音也非常清晰完全不必在意周围人的说话声或者路上汽车的噪音等，并且它的115分贝声压级能够实现街边鸣笛、演唱会等环境下不会爆音，搭配内置芯片，高中低频均匀，实现高保真的音质收录。猛犸 Lock Mix 纽扣麦克风采用了48K 赫兹24比特，一点不夸张的说那就是影视行业的高保真音频标准，专业录音室的采样卫生，让声音更加清晰饱满，效果更沉浸真实。这款 Lock Mix 真正实现了一体化，所有的一切都被装在了这个能随手揣进裤兜的盒子里。别看它小，搭配充电盒满状态下高达30小时续航，单卖10小时续航，轻松录制1整天 Vlog。在我看来猛犸 Lock Mix 完全是为了当下自媒体视频拍摄做了一系列针对性的优化和提升。如果你也是一位短视频创作者，那么它真的可以解决很多麻烦。